我和闺蜜一起坐火车软卧，同车厢的另外2个乘客是2个男健身教练。半夜，他们3人背着我，偷偷玩起了快乐的游戏。丽丽，你最近怎么气色越来越好了？感觉比之前又大了1个号吧？我调皮的轻掐了下闺蜜张丽，终于知道男人为什么都喜欢丰满的女人了，这触感简直了。我低头看了一下自己，忍不住皱眉。我和张丽同样都是离婚了1年的少妇，她怎么就越来越大，而我一天比一天干瘪？难道她背着我偷偷去找男人了？我正准备和你说呢。张丽神神秘秘地凑到我的耳边。什么？你竟然在火车上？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张丽是有点骚气在身上的，我们俩一个骚一个浪，所以就成了闺蜜，但我没想到她会大胆到如此地步。张丽说，她在火车卧铺车厢遇到了2个志同道合的男人，都和她一样喜欢裸睡。刚开始我也挺害怕的，很怕被其他乘客或者列车员什么的发现，但有了一次成功的经验后，我就一点也不怕了。这时，我突然想起前段时间的那个新闻，列车上男子脱光衣服面对女乘客裸睡，不会就是那个男的吧？我转头看向张丽，问道，你看过那个新闻没？有个男的在火车上裸睡被拘留的。张丽不以为意的摆了摆手，我当然知道，那个男的太蠢了，他那是没有找对人，要是遇到我就不会这么倒霉了。我一脸震惊，我和他也就1周没见，怎么就浪成这样了？之前顶多也就是5分浪，现在给他打100分都不为过。芳芳，我跟你说呀，那个真的很刺激，你要不要和我一起去试试看？张丽说着说着，脸上竟泛起了红晕。紧接着，她又给我讲了那方面的很多细节，听得我那是浑身都痒痒。自从和老公离婚后，我就一直没有遇到合适的男人，平时都靠自己想办法解决。憋了这么久，确实难受得很。哎呀，不要再讲了。你这小心耗货！我伸手去捂张丽的嘴，张丽灵活地躲了过去，露出贱兮兮的表情。怎么？想要了？那就和我一起去玩玩吗？算算时间，你应该1年多没碰男人了吧？光靠那些小玩意怎么能爽啊？这女人呀，就是要对自己好点，及时享乐。张丽故意在我面前晃了晃胸，动了动腰。这骚女人真要命，要是被人发现了怎么办？我心里已经特别想去体验一下了，但还是有些担忧，万一被其他乘客举报了，上了新闻，那可怎么办？张丽嫁的是个富二代，离婚时分了1000万财产，她是无所谓。可我不一样，堂堂上市公司的财务总监，要是上了新闻，那我还怎么在公司混？但张丽说的实在太诱人了，光听她说就觉得刺激得很。你放心好了，我都试过4、5次了，不是一点事没有吗？你只管爽，有任何问题我帮你解决。见我还在犹豫，张丽开始搔首弄姿，你就说想不想和我一样吗？你看看你，再不找男人滋润滋润，到时候都没了。在张丽信誓旦旦的保证和刺激下，我终于下定决心。好，我和你一起去，你买票吧。第2天晚上8点，我跟着张丽上了火车。张丽买的是2张上铺票，她说上铺更方便办事，而且不容易被人发现。一想到要在火车上做那种事情，我竟无比的期待。没一会，2个男人一前一后进了车厢，他们的身高都差不多，估摸着1.8米左右，2人都穿着圆领 T 恤，看着就是肌肉男，应该平时经常健身。要是脱了衣服，那还了得。等会他们睡觉的时候，会不会裸睡呢？他们会来找我和张丽吗？想着想着，脑海中就出现了一些少儿不宜的画面。脸怎么红了？想什么呢？你该不会是……张丽拍了一下我的肩膀，凑到我耳边。2位美女好。我和张丽打闹时，
其中一个男人主动开口和我们打招呼：“你们好呀，我们先在这座会，等下就上去可以吗？”张丽娇滴滴的开口。经过一番交流得知，这两个男人，一个叫张森，一个叫周武，两人都是健身房的教练，难怪身材那么好，都说健身教练玩得花，他们那方面的能力肯定特强。张丽这个浪货，故意拉低衣领，然后蹲在身子系鞋带捡垃圾，有意无意和他们制造肢体接触，各种调情。张森还时不时开车对我开枪，经常偷看我，搞得我浑身不自在，但又很享受。芳芳，我想去上厕所，你陪我一起去呗。不等我答应，张丽就拉着我走出车厢。这俩有戏，你行不行？等会我们进去时，他们已经光着了。如张丽所料，我们再次返回车厢时，这两人竟光秃秃的躺下来了。两位美女，我们喜欢裸睡，你们不介意吧？见我们进来，张森故意起身去扔垃圾，周武也跟着起身去拿小桌子上的矿泉水。妈呀，果真是健身教练，这算是男人中的极品了吧？不过周武比张森还是要差那么一点。我不自主地朝张森的下铺走去，不停地咽口水。张丽及时拉住了我，她说现在还不是时候，等半夜睡着的时候，他们自然会主动来找我们。可我现在就等不及了，我真的想，很想，不管是张森还是周武，随便哪个都行。有垃圾要倒吗？列车员的敲门声让我恢复了清醒，我急忙爬回了上铺，紧紧地夹住被子，咬紧嘴唇，尽量不让他们三个看出异常。他们什么时候才开始行动啊？我在心里不停地吐槽，吐着吐着我就睡了过去。迷迷糊糊中，我好像听到了张丽的喘气声，转头一看，她没有在床位上，再往下看，她竟然在张森的下铺上，周武也在。车外射进一丝灯光，我清楚地看到张丽被他们三个人。舒服吗？喜欢我们这样吗？张森声音很小，但我依旧听得很清楚。好棒，喜欢的不得了。看着张丽那销魂的淫荡样，就知道她快乐的要死了。这个小心好货，说好要叫我的，现在竟然一个人享受，贱人！我在心里不停地咒骂张丽。我很想加入他们，但又不好意思开口，只好悄悄地褪去衣物，躲在被窝里。呜呜，不行了，我没忍住哼唧了出来。我要，现在，立刻，马上！突然，张森抬头看向我，美女，想和我们一起吗？不等我反应，张森一个转身走到床边，掀开我的被子，抓住我的脚，将我拖了下去。啊，不要！这突如其来的拖拽使得我下意识尖叫出声。怎么了？发生什么事情了？此时巡查的列车员恰好从门外经过，连忙敲门询问情况。不好意思，没什么事，刚刚做噩梦了。张丽抢先回答。真的没事吗？方便进来看看吗？大约过了1分钟，列车员再次开口问道。我猜他肯定是在查询我们这个车厢的乘客信息，在看到有2名男乘客后，有些不放心，想进来检查一下。见我们没有回答，列车员推了下门，但并没有推开，因为门早就被张森反锁了。女士，麻烦开一下门好吗？列车员的声音再次响起。张丽见状，踩着周武的胳膊回到了上铺，我也被张森放了回去。张森把被子裹在身上，然后开了门，并把灯打开。列车员进来后，探头在4个床铺上扫视了一圈，刚刚是哪位女士在喊？我转头看了下张丽，她的脸色还带着潮红，一想到我气不打一处来，伸手指向张丽的床铺。列车员，是她在叫。张丽侧过头瞪了我一眼，不敢起身抬头看列车员。不好意思，我刚刚做噩梦了，打扰你了。列车员温柔开口。没事，我还以为发生什么事了呢。
有任何情况一定要告诉我们，不要害怕。列车员说着，左右看了一下张森和周武，他们两人都用被子裹得严严实实。那你们休息吧。列车员叮嘱了几句，便离开了。列车员一走，张森再次把门反锁，然后脸上露出猥琐的笑容。来吧，两位美女，我们继续。芳芳，快点下来。刚刚我忘了叫你了，实在不好意思啊。张丽显得无比兴奋和激动。我微微皱眉，丽丽，还是不要这样了，等下列车员要是再来检查，那就不好了。这么一闹，我是彻底没了心情，再加上张森拖拽我的时候太过用力，我的腿都有点擦破皮，隐隐作痛。此刻我真的无比后悔，就不该答应和张丽乱来，现在我只想安心睡一觉，然后在下一站下车回家。芳芳，别装矜持了，刚刚你在那里偷偷的自我安慰，我可是看得清清楚楚哦，而且也听到了。张丽一脸坏笑。就是，装什么装？张森和周武也跟着附和。见我迟迟不肯下来，张丽朝张森使了一个眼色，然后我就腾空而起，被张森抱了下来。放开我！你们再这样，我就喊列车员了。我真的是生气了，这个张丽简直太不要脸了。张丽，我们是不是好闺蜜？你到底帮谁？我厉声质问张丽。张丽见我生气，连忙凑到我跟前。芳芳，我们当然是好闺蜜啊，不然我也不会什么好事都想着你好，既然你不愿意，那就算了吧。张丽装模作样的对张森和周武说道，两位不好意思啊，我这个姐妹有点害羞。紧接着她又递给我一瓶水，好了，别生气了，来喝点水。我撇了撇嘴，确实也不能全怪她，是我自己答应来的，而且当时我确实也很想来体验一下。对不起，我也不想这样的。张丽这么一哄我反而觉得有点不好意思。于是我接过水，毫无防备的喝了下去。丽丽，我们到下一站就下车吧，然后再坐高铁回去。买票的时候，张丽说有可能最开始上来的是女乘客，所以便买了差不多10站的样子，坐车总时长约15个小时。她说我们可以随时下车，我想着既然这趟车她坐了那么多次，肯定是有经验的，所以便任由她决定。谁知这回张丽竟然说她换了一趟车，不是她最开始和我说的那趟。芳芳，这趟车中间是没有站的，下一站就是终点站了。那你怎么不和我说呀？我之前问过你，但你不是说随便我吗？到时候你只跟着我走。我被张丽对得哑口无言，她说的确实没错，当时她有问过我想坐哪趟车。我的回答是，你有经验，由你决定，我跟你走就行，什么也不管。说着说着，我觉得浑身开始有些燥热起来，脸好像也越来越烫。丽丽，我感觉我好像有点不太对劲。我趴在张丽的肩膀上，难受得很。哪里不对劲？张丽装作非常疑惑的样子问我。我其实很想说，我此刻好像特别想男人，但张森和周武都在，刚刚我又明确拒绝了他们，而且还因为这个生气了。芳芳，你先在这里躺会吧。张丽扶着我在张森的床铺上躺下。我知道他哪里不对劲，他这是想要男人了，哈哈哈，刚刚还在那装纯情呢。芳芳，他们说的对吗？你要跟随自己的内心，想做什么事就大胆去做，人生苦短，要及时行乐呀。张丽故意用言语刺激我，这下我更加控制不住了。千万不要太压抑自己了。张丽的声音像魔咒般在我耳边回响，渐渐的，我开始失去了理智。丽丽，我们一起吧。来人了！救命啊！张丽突然打开车厢的门，在过道大喊大叫。很快就来了3、4个列车员，其他车厢的乘客也过来围观。我的天哪，这也太会玩了吧！小孩子不许看，快回去睡觉。这坐一趟火车长了不少见识啊。
大家议论纷纷，我恨不得找个地洞钻进去。怎么会这样？我怎么就糊里糊涂的这样了？我裹着被子懊悔不已。丽丽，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为什么要这样做？我大声质问张丽。来之前，他明明和我说肯定不会被发现。可他刚刚为什么要开门？为什么要故意大喊大叫？女士，请跟我们来一趟，把你看到的都一五一十说清楚。我本来让张丽说个明白，可列车员把她带走了。大约半个小时后，张丽回了车厢，后面还跟着刚刚那位列车员。刘芳女士，麻烦出来一下，我们问你一点事。我轻轻点头，然后跟着列车员去了他们的员工车厢。从列车员的口中，我得知张丽竟然报了警。她对列车员说，我是一个站监女，这次坐火车的目的就是为了招揽客户。什么？不可能！我第一反应是绝对不可能，我们是10多年的好闺蜜，她怎么可能会这么害我呢？列车员让我冷静，并把张丽对他说的话都讲给了我听。回想起他故意冲出去大喊大叫，还有其他一些反常的行为，我不得不相信。我顿时火冒三丈，恨不得当场撕了他。回到车厢后，他们3人正聊得火热，看起来十分的开心。张丽，你个贱人，你到底背着我做了什么？我冲进去狠狠地扇了张丽一耳光，3人都愣住了，一时间没反应过来，呆呆地看着我。我还想继续薅他头发，暴揍他一顿时，张森和周武都反应过来，急忙挡在了张丽面前。想打他？先问问我们同意不同意。刘芳，你竟然敢打我！张丽冲过来回了我2耳光。我想要还手，但被张森和周武拦住。这时我才知道张丽和他们2个人早就认识了，而且张森和张丽还是一个村的。张丽，你为什么要报警？为什么要胡说八道？为什么要这么对我？张丽是故意把我骗到火车上来，目的就是想毁了我。而我之所以会失控，是因他递给我的那瓶矿泉水里面被他下了药。为什么？你还好意思问我为什么呢？张丽一把拽住我的头发，面目狰狞，和我印象中的张丽完全判若两人。如果不是你把我去按摩会所的照片发给我老公，他怎么可能会和我离婚？是你毁了我的幸福生活。你不是最看重名声吗？那我就要让你被所有人辱骂。你说，要是你公司的同事还有你的亲戚朋友知道你在火车上做出这么不要脸的事情，他们会怎么看你呢？还有，你不是说马上要升职了吗？你说我把今天你做的事情爆出去之后，他们还会让你升职吗？张丽的话信息量实在太大了，我脑子突然一片空白，难以消化她说的这些话。她和她老公离婚的原因，确实是因为她老公发现了她在外面养了小白脸。那个小白脸是个按摩技师，那方面功夫特别厉害，把张丽迷得神魂颠倒。张丽带我去过那个按摩会所，还把那个小白脸介绍给我认识。她说我是唯一一个知道她这个秘密的人，一定让我替她保密。所以在她老公面前，我一直都是替她打掩护的，怎么可能发什么照片给她老公呢？你老公要和你离婚，是你自己不检点，他发现那是迟早的事。我并没有给他发什么照片。我确实挺羡慕她嫁了一个富豪老公，但从来没有动过任何歪心思。我们好歹是认识10多年的闺蜜，我怎么可能做出那种缺德的事？你还敢狡辩？你就是嫉妒我嫁得比你好。每个月我老公给我的零花钱都比你累死累活赚得多，你心里就开始不平衡，变得扭曲了。别以为我不知道，你还背着我偷偷勾引过我老公，只可惜他看不上你，所以你就想让我们离婚。张丽越说越激动，扯着我头发摁住我的脑袋往桌子上撞。我想要反抗，但周武和张森2人按住了我，我根本动弹不了。
就我刚准备开口喊救命，张丽就用胶布封住了我的嘴巴。他对着我各种拳打脚踢，直到没了力气才停下来。等他休息好了，又继续开始折磨我。期间不间断有列车员过来巡查，但每次都被张丽找理由搪塞过去。我开始慌了，张丽的报复还没有结束，他这是准备带我去哪里？终于等到火车达到终点站，张丽给我戴上了口罩帽子，双手双脚也被他们用绳子捆住。他们把一件毛毯盖在我的身上，由张森抱着我出了车站，整个过程根本就没人注意到我的异常。因为张丽一直在自言自语的演戏，姐姐，你再撑一会，我们马上就出站了，等会就送你去医院。大家都以为我是身体不舒服，所以并没有太过在意。我突然想起之前很多女生被卖到山村的新闻，难道张丽是准备把我卖到偏远的山村去？我脑子飞速转到想要找办法自救，可张丽的准备工作做得太好了，再加上她对我实在太了解了，有时候我甚至只转了转眼珠子，她都能猜出我下一步要做什么。所以我还没开始行动，都被她戳穿。出乎我意料的是，出站后，张丽他们租了一辆小轿车，带着我来到郊区，让张森给我解了绑，扯下了封口的胶布，然后他们就走了。张丽，你到底想要做什么？我愤怒地对着张丽大喊。我想要让你生不如死。张丽透过车窗回应了我。他们走后，我仔细打量了一下周围的环境，这个地方一片荒凉，根本就不会有人来。我的手机、身份证都被张丽拿走了，我现在身上什么东西都没有，只能靠两只脚。可我根本分不清方向，不知道从哪个方向走，于是我决定碰碰运气，就在这里等着，看有没有人或者车经过。直到天黑，我都没有看到任何人影，而且不远处是一片树林，里面不时传来狼叫声。没办法，我只好硬着头皮往一个方向走。好在上天眷顾，我走的方向正好是可以出去的方向。在好心人的帮助下，我来到当地派出所报案，让警察去抓张丽。可我并没有任何证据证明张丽绑架了我，只凭我一张嘴，警察怎么可能会相信呢？最终，警察帮我跑了一张回去的票。回到家后，我发现手机和身份证被整齐地摆在了茶几上。我知道张丽来过我家了，我狠狠地扇了自己2耳光，当时怎么就把门的密码告诉了他？我拿起手机夺门而出，去张丽家找她，决定找她算账。可我还没到她家，就在路上被人扔了剩饭剩菜，路人对着我各种辱骂，什么脏话都骂出来了。这时，手机收到了张丽发来的信息，我登上了各大社交媒体的热搜头条，现在热度依旧不减。张丽把在火车上的事情发布到了网上，有视频为证，列车员也证实确实事情的真实性，再加上张丽花钱买了流量，很快就引起了非常大的轰动。我的电话一时之间被打爆，公司同事的、亲戚朋友的，还有各种陌生号码打来骂我的。没过多久，警察就找上了我，因为当时张丽是报案了的。警察说我的行为有违公序良俗，如果确认属实，需要对我进行拘留。我对警察说自己是被张丽陷害的，可还是和之前那样，我并没有任何证据。反正张丽手中的视频、照片等等都证明我确实做了有伤风俗的事情。最终，我被拘留10天。出来后，公司人事找我谈话，要求我主动离职。我没有大吵大闹，选择欣然接受。这一切都是我自己造成的，如果不是我过于相信张丽，或者当时对于张丽的提议，我能坚持自己的原则，也不会落得如此地步。